哎呀，这活蹦乱跳的扑通扑通呀！哈哈，哇天哪！哦，好大的一条鲈鱼啊！这鲈鱼超漂亮，个头还不小，哇，小红嘴虫子，一看就是个小姐姐。龙尾鱼，哎呦，这龙尾鱼可长着包呢！说实话，说实话，哇天哪，这条，说实话，海鲫鱼，哇，大白鲫啊！ 长大以后，它就是黑雕了。长大以后，它就是黑雕了。我去，很像我，好多呀！这里，哎，这里还有这条是什么鱼？有没有认识这啥鱼的？反正我是不认识。有条龙尾鱼，这条龙尾鱼是被水给冲拥了啊！看见没有？它是这个水流太急了，它被水给冲拥了。漂亮，这个。 哇，天哪！哇塞，哇塞，是两百里啊！这又一个，看这里，全都是啊！这龙尾鱼他们是喜欢卧沙的啊！哇，漂亮！这镜头啊！哇，天哪！哇塞，这条超大个的，我这里。这些鱼我发现啊，他们都是什么？ 全都喜欢逆流而上，全都喜欢逆流而上。这个水你们看再往下流啊，哎，这条个头有点小了，这条，看见吗？两条，拖上空，慢慢靠近它。哇天，这个一不注意啊，差点就给它踩了。哇塞，哇天哪，这大脑袋！哇，这是纯纯的野生啊，野生龙尾鱼。说实话，说实话。 让它跑一会，咱先把这个上游的啊，上游的鱼给它抓一抓。今天没有带抄网啊，只能用手了。然后今天还带了手套啊，我感觉我变聪明了。这里又来了一条，哎妈嘞！好天哪，今天龙尾鱼个头都超大呀！今天龙尾鱼又来了一条。 活力，活力四射啊！哥们嘞，小梭鱼啊！水被我给造红了，咱等一等啊，等那个水清澈了以后，咱再找。现在是啥也看不见了，太浑浊了。又来了一条，哎呀，真能蹦跶呀！哎，现在它是跑不掉了。哎呀，又一条小梭鱼，这种是梭鱼啊，这种鱼很好吃的。 可能是我的胃口比较独特啊，但有的人一说它不好吃，龙尾鱼，哇天哪，这一口吃不了个胖子啊！一条一条的来，他们是跑不掉的。哎呦，小 baby， 看这小红尾虫子，哈哈，这肯定是被冻了啊，它是被冻了。一条，哇，这大脑袋！ 哎呀，这条个头有点小，他妈这个缝隙别磨太大了，我说不上话了。这海兔子就比较乖巧了啊，哈、啊，小海兔。